油漆桶工具。下面我们来看一下油漆桶工具的使用方式。首先我们打开一个工作文档，山丘，然后我们选择油漆桶工具。油漆桶工具是一种填充工具，当它作为前景色的填充的时候，它就等同于我们平常使用的用前景色填充的快捷键 Alt 加 Backspace 键。这里面它除了可以填充为前景色以外，还可以进行图案的填充。这种图案填充可以使用我们视筒这种预制好的图案，也可以使用我们自己自定义的图案。我们先来看一下它作为前景色填充工具所使用的时候一些选项。首先看一下前面部分，这里面模式和不透明度是一种很常见的公共选项。这里面模式和不透明度可以定义当前我们填充颜色的时候，当前的颜色对下面图层的一种混合状态。我们这里面把当前的前景色选为一种绿色，然后我们把当前的模式选为一种正片叠底模式，不透明度进行减半。然后我们对当前山丘的高光部分单击一次进行填充，我们就会发现当前这种绿色，它会以一种半透的正片叠底的模式填充到与山丘的高光色相似的所有的颜色部分。这个里面它对色区的这种选择是由我们后面这种容差值来控制的。这种定义的方式跟我们以前学过的魔棒工具是完全一样的。当前我们这个容差值，它的范围是0到255，它的容差值越大，那么它拾取的颜色的范围也就越大。这里面把它设到255的时候，你会发现整个图层基本上都被选择上了。如果这个时候我们的容差值设得很小，那么它对当前这种色块拾取的时候也就越精确，越精确，这样的话我们填充范围就越小。然后我们看一下后面消除锯齿会限定我们在进行填充的时候边缘会更加的平滑，会更为舒缓。然后连续性的演示的话呢，我们得做一下这种图像的处理。首先我们把背景 copy 一份，关掉背景显示。用当前 copy 这个图层，我们进行一下图层的变形。我们按快捷键 Ctrl 加 T 调出这种形变这种工具框，然后把当前的图层压扁一些，按回设确定。然后把当前的这种图层，我们再给它 copy 出来一份 V， 我们进行一下移动，这是快捷键，移动键是 V 键。对于当前这两个图层，我们现在给它进行一下合并，快捷键 Ctrl 加 E。我们以上的步骤其实就是要做出一个两个图形一模一样，在同一层上，但是出现一种不连续性的这么一个新的样式。我们现在来演示一下它的不连续性。默认状态下连续是打开的。我们这里面先跟刚才步骤一样，先在我们当前的山丘的高光部分进行一次着色。着色以后我们会发现，尽管当前我们这两个图形一模一样，而且在一个层上，但是因为我们选择的是连续性，它们中间是有一种隔断的，这是一种不连续的图形。所以呢，这里面我们整个右侧图形没有受到任何的干扰。我们现在去掉连续性，再重复上一次步骤。因为这里面我们选择一种非连续的状态，尽管中间有隔断，但是在同一个层上面，它还是进行了一种相似颜色的填充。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作用于所有图层的作用。这里面我们调出我们的选区工具，把刚才已经合并上来的图层，我们再给它剪切出去。这里面在层点右键，然后把它进行剪切。在上一个层里面，我们使用系统工具，还是进行跟前一步一样的操作，进行山丘的高光部分的一个填充。这里面当前先把所有层作用于所有层先给它去掉啊，这样的话我们就只作用当前一层，效果已经可想而知了。这就是作用一层的时候状态。然后现在我们勾选上作用于所有层的时候状态，我们再进行一次选择，我们就会发现，尽管这两个层它是分开的，但是因为它们两个有相同的颜色部分，这个颜色区域就被进行了同时的这种填充。所以这就是前景色的一个填充时候的使用方式。好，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它关于定义图案的使用。这里面我们关掉当前这个文档，我们打开另一个文档，小鸭子，
这里面呢，我们先对这个文档要进行一下处理。我们想把当前的这个鸭子的图形给它进行一下透明处理。处理的方式很简单，只要这个使用以前我们学过的这种魔棒工具，然后单击我们白色的背景，然后摁 Ctrl 加 Shift 加 I 反选当前的选区，在层上点右键把当前的图层剪切出来。这样的话呢，我们这个小鸭子现在就已经是在一个透明的层上了。我们把它进行一下缩放，快键还是 Ctrl 加 T， 按着 Shift 键进行一个等比的约束缩放。OK， 现在呢，我们这个小鸭子就已经是在一个空层上的很小的一个符号状的一个图形了。然后呢，我们现在就可以把游系统工具里面的图案，这个图案默认状态下这是系统提供的图案，通过我们的下方这里面还可以调入各种各样已经预制好的图案的库。但是我们现在需要加入我们自己的一个定义图案，这里面我们只要调出当前这个鸭子的选区。这里面呢，我们可以使用矩形选框工具，我们框选出这个鸭子的范围。这时候大家注意一点，这个选区呢定义的多大，以后你的图案范围就多大。如果当前你的选区定义的太大的话，那么它的整个的一个空白部分，右下部分这个空白部分就会太多所以说也许会对以后的工作会产生干扰。所以呢，这是我们在定义图案的时候，尽量把这个图案的这个范围呢压缩到我们这个图形的周围。然后我们在这个编辑里面，我们选择定义图案，对我们当前的这个图案起一个新的名字，我们管它叫 New 01。这样的话就是一个我们自定义的一个新图案。定义完成以后，我们可以关掉我们当前图层的显示，然后按 Ctrl 加 D 去掉我们当前的选区，我们新建一个空的图层。在当前的图层上面，我们使用 U 系统工具进行图案填充。填充之前选择我们刚才自定义好的这种小鸭子的图案，然后我们这里面进行填充。点选完成以后，因为刚才我们的属性没有进行更改，我们再来一次。我们把它的不透明度恢复为100%，然后把它的模式改为正常模式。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在进行填充的时候，我们就会发现当前的小鸭子，这没有改好，当前的小鸭子就已经被完全的复制成了一种序列状的图案，平铺在我们当前的图层上面了。所以呢，我们经常会使用这种方式进行一些连续图案的定义，然后把它平铺成为一种纹理。这里面实际上在我们的系统预制里面就已经提供了。比如我们这里面选择一种岩石图案，把它进行替换。替换之前，因为我们刚才新建了一个这个图案样式，所以他问你是不是要把这个当前的库进行储存，这里面我们就不用储存了。然后呢，我们现在改变一下它的这个样式的分列，这个分布表的一个排列。我们这里选择一种石头的样式，然后跟刚才一样，我们把它进行平铺。这时我们就会发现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石头的这么一个背景纹理就平铺进来了。而且这里面它会有一个特点，我们这时候再新建一个比它还要大的文档，640×480尺寸的，然后我们还是使用同样的图案进行平铺。我们会发现，尽管两个文档的大小不同，但是平铺出来的这个石头的纹理部分，我们现在可以仔细看一下边缘，大家会发现在平铺的时候，我们找不到它的这种就是非常明显的分界点。所以说，这种经常我们在使用的时候，使用这种方式就是做一种连续的无缝图案处理。在今后我们学习的例子里面，我们会提到如何制作这种连续的无缝图案。当前这就是我们这个游系统工具的使用方式。